警察，帮忙一下，我们是警察，快点了，我们是警察，拜托，拜托，你走，不要动哦，拜托，拜托，你走，不要动哦，日先生，对不对？对，是日先生，那你趴下，趴下，趴下，手不要动，来，好，谢谢你们哦，来，我走了哦。这是他手机吗？哎呀，你捡在这里，看一下。进口的，进口的。好，我走了啊。谢谢，谢谢你啊，来，先扣起来，来。来。你知道我们来找你吗？等呢。你找皮克在哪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新考啦，不要变黑新坑的啦。你一手抢手来干么？勾到手，等一下。去啊！去啊！你这是什么？不用打好啊！手放哪弄的？希望那个什么相机拍一下，录影比较好一点。我们就是警察，哎，我们就是警察。少过来，少过来。来看谁来？啊，我们是警察，台南市麻豆分局的。啊，你这里发生什么事吗？啊，来，班长，半截不要哭，半截，大哥来。还有机票哦。去给他看一下好了。你说你名？叫什么名字？日先生哦。下时间。来哈。我们局在112年1月14日凌晨，接获民众报案，在本辖乡区一处民宅发生一起疑似人为纵火案，那造成屋内一人受伤送医，那本分局立即成立专案小组。锁定范闲为日姓男子，那据了解，日闲因与家人长期感情不睦，愤而购买汽油纵火，报请台南地检署检察官指挥侦办。那在同日持拘票，在台中市将日闲拘捕到案，全案依刑法杀人未遂、公共危险等罪嫌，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。那为防止再犯，检察官同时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。